Hello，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023年的第一集《恐怖怪谈》。今天我要讲的这个故事呢，我等一下再告诉大家。首先呢，我要跟大家说的就是上一集，在那个恐怖休息站里面有喊到人的名字，请尽快到粉丝专页私讯给我们你的姓名、电话、住址，因为有秦明神社的纪念品要等着寄送给你们。目前只有收到三位的讯息，其他还没有传给我们的，请尽速传给我们，谢谢。好，那今天我要说的这则故事是一个美国人他在他家所发生的。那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租房子的时候，不知道这个房子的历史，然后住进去的时候，总是觉得屋子当中有一个人，他没有在害你，可是你却又感觉到他的存在。这个故事呢，基本上就是发生在一间屋子。至于是什么样的故事呢？现在我就来告诉大家。这一则故事是发生在美国南达科他州。2006年左右，我哥哥离家搬出去工作后，我把我的房间搬到了他的房间，他的房间成了我的房间。在最初的几个月里，有一个更大的房间真的是太好了。然后有一天晚上，我醒来时感觉有人站在我的床上，我能感觉到我左下角有一个重心在转移，靠近我的脚它向右走，就在我的下面，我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我的床尾有东西在移动。我开始寻找，但是我没有看到任何形式的物品，就像一个看不见的人在我的床上走来走去。我很害怕，但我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我能做些什么呢？我不知道。于是我保持清醒，目不转睛地跟着移动的感觉走。我通常躺在床的左侧，我尝试尽量不要移动太多。这件事还有一个非常固定的模式，它会顺时针或者是逆时针沿着我的床走动，然后它会停一会，双脚并拢，要么在我面前，要么在我背后，或者是在我膝盖的后面。暂停了之后，它会返回到开始时的相反方向，继续的巡逻周边。由于他似乎没有触动我或与我互动，而我真的非常的累，所以我最终只能在天亮之前睡着了。鉴于这些夜间访问的频率，我开始习惯了。在这种最常见的情况之后，我将它命名为脚。我会在半夜醒来，感受他们的存在，然后说声你好，脚，然后重新入睡。白天我也会遇到脚，我会坐下来玩电子游戏，我会感觉到他们在椅子上行走。当他们走过我身边时，重量会发生变化。然而这并不是脚所做的唯一事情。有一次我一个人在家的时候，突然听到有人在叫喊我的名字。有一段时间我被惊醒了。你知道如何把手放在别人的肩膀上吗？就是这样子，我能感觉到一只手搭在我的肩膀上，但不知道怎么的，感觉这只手更轻了。当我睁开眼睛时，我错过了直接与脚在我耳边低语的第一部分，但他以一只手按在我的额头上，好像在检查我的体温，或者是我的腿被他拉扯着，甚至我的枕头都被移动过了。但这也是我清醒的一天。当我站着的时候，感觉一只手抚摸着我的脊椎，虽然我已经习惯了脚，这仍然是最常见的事情，但每次这些奇怪的遭遇后，都会再次唤醒我的恐惧。只是我搬出去之后，脚就没有跟着我了。几年前，我向父亲坦白了我的经历，他似乎很震惊。他说，
我的哥哥也有类似的经历，但当他告诉我爸爸的时候，我爸爸认为我哥哥他是在做梦，所以他打电话给了我的哥哥，我们进行了免提通话。我的兄弟经历过在他的地板上，而不是在他的床上留下脚步声。他有类似的听觉和身体的体验，但听起来脚更不喜欢我哥哥。他四肢曾经被拉扯过，或者是身体曾经被划伤，对他来说比有脚步声更常见。每当脚和他说话的时候就更不愉快了，他被称为猪，例如你为什么还在这里之类的话。我们都有点震惊，我和我兄弟都有过相似的经历，而我父亲不相信我们两个，所以这一个谈话就不了了之。但我的继母一直对这个房间感到不安，当我们提起这件事情时，他会捂住耳朵，因为他觉得如果知道就会吓坏了。但他有自己的间接经历，他把他抽烟的摇椅放在离这房间足够近的地方，他注意到在夜间曾经觉得听起来好像有人在里面走来走去。他让爸爸也醒来检查，因为他们听起来相当的真实，有时候脚步声还会跑到门口，就像他觉得脚好像在赶他一样。我不知道脚是谁或是什么，也不知道他们如何或为什么会在那个房间里。我也不确定为什么与我的兄弟相比，我与他们的经历如此温和。他会被抓伤和拉扯的地方，脚会自动爬上我的床，并且会正常的抚摸我，脚却似乎还留在那里。事后其实我能找到我们房子的历史不多，但很明显这座房子是建立于一座老房子的地基上，可以找到有刚刚用木板封起来并充当墙壁的窗户，隐藏在楼梯后面的架子，甚至是带水箱的隐藏房间。通过翻新你会得到很多，但他们只会使用旧的结构，因为会变得更加的便宜。这间屋子是在1950年代完成的，那是历史的终结。无论老房子是什么我都不知道，至少这里我没有得到过死亡报告。然而我哥哥很容易就不受欢迎，他经常大声地播放音乐，而且他对房间的处理也不好，在墙上到处都是洞。我一直觉得脚主要是想要获得关注，当步行不再影响我的时候，活动就发生了变化，变得更加的直接。因此我认为他们在那里制造噪音是因为他们想让其他人知道他们在那里。现在的活动似乎纯粹是夜间散步。每当我访问，好吧，我已经有很多年没有在我的老家过夜了，但我最近只有一次感觉到脚在沙发上走动。好，说完这个故事，我必须说，我听完这个故事，我觉得啦，有可能他们在这个旧建筑物上面盖的房子，那在这个旧的建筑物当中，有可能有留下一些好兄弟没有清理干净，让这些好兄弟还在这个地方徘徊着，然后他们的房子又盖上去，这个好兄弟就好像被压着一半，所以他们感觉到不舒服，有时候就会想要上来赶赶人或是吓吓人之类的。这是我的想法，因为台湾其实我听说心灵国宅下方有一个古坟，那上面又被一个心灵国宅这样压着，所以怨念也很强大，导致很多人在那边做一些想不开的行为。会不会是有这样的影响呢？假如是这样的话，那我必须说，其实像这样的鬼故事，不管在东方西方似乎都有一些相同之处，不是吗？其实还蛮有意思的，毕竟美国在盖房子跟台湾或许有些地方还是一样吧，为了省钱下面的东西也不处理，不是吗？甚至会沿用之前房子的地基。好，那今天的恐怖怪谈就差不多介绍到这个地方为止，非常感谢大家收看。那记得还没
那个传讯息过来的人齁，清明神社护身符在等着你，就是纪念品了。假如你还不传过来的话，那我就拿来抽奖咯。好，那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